所以如果是私人的事情找我，最好先问过我男朋友。我的？哼。哈？男朋友？你才跟我分开几天啊？怎么就喜欢男人啊？我不是喜欢男人。那就是骗我的了。也不是骗你，这没法跟你解释。有新案子了。受害人名叫胡玉，女性，15岁，顺德高中高一3班的学生。今早5点30分，在摆放清扫工具的杂物棚里，被当天的值日生叶瑶发现。法医初步鉴定为颅面部骨折，导致吸入血液窒息而亡。啊，校园案件啊，最讨厌接手这种案件了。不是涉及校园暴力，就是家庭暴力。看到小孩子成为受害者，让人心里怪难受的。校园案件确实比较棘手，得联系青少年保护组织跟我们一同介入，先确保学生不受到惊吓。最重要的是安抚家长。我要再强调一遍，所有人执勤的时候必须保证双人在场。戴好你们的手套、口罩、鞋套，还有执法记录仪。询问前出示警员证件。面对这种案件，流程上不能有任何差错。一旦被家长抓住把柄，对警方的声誉有很大的影响。当然，如果能顺利破案的话，咱们大家脸上也都有光。明白了吗？明白。案子还没办呢，满脑子都是公关。我说的有什么问题吗？这都能听见。案件天天都有，谁也不能保证接受了就能破案，但有损警方声誉，就是砸了自己的饭碗。干我们这行，在拯救别人之前，先学会保护自己，至少别拖累我啊。他一直这么讨人厌吗？唉，每个人的立场不一样吧。林先生，许久不见了。一群人盯不住一个人吗？他把6个保镖都打伤了，其中1个已经送去医院急救了。这个人是个疯子，担心他危险到你的安全，我已经调派更多人手去公司保护你。来不及了，按时间算，他已经到了。林先生，有人找。有什么条件可以直接跟我讲，别为难一个小姑娘。你手底下的人太废了，这么多人，连我一个都拦不住。真的能保护你吗？我会考虑换家安保公司，下一次一定先让你进医院。没有下一次了，这次我就打算赖上你了。我这么喜欢你，你却叫人对付我，真的好让人伤心啊！你说该怎么赔偿我呢？把你的脏手拿开，不然我开枪了。哦，美人不要玩这种危险的东西，想杀人没那么容易的，要一枪致命，至少应该打在这里。开枪了，我可是趁你喝醉上了你的男人，你不喜欢被人触摸的所有地方，我都摸过。哦，不止摸过。闭嘴！哎，开枪打死我，打死我，你就解脱了。开枪打死我，你就解脱了。车、包包、钻石，你想要什么我都可以买给你。我们现在拥有的还不够好吗？为什么我们还这么小？你为什么非要做这种事情？你给我的所有都很完美，但我要的是你24小时在我眼前。我想把你关在这间屋子里，看你向我摇尾乞怜，就满身伤痕也不敢离开我。你的眼里只能看到我一个人。这样是不对的。去精神科吧，我和默默都会陪着你。小燕，你不爱我了吗？为什么遇到这种事情的人总是我？你自己一点都没有察觉吗？你有多么的诱人，你身上散发着让人疯狂的味道，越是完美，就越让人想扒光你的羽毛，看你遍体鳞伤挣扎的模样。
我真是脑子糊涂了，居然问了一个小孩子这种问题。不要说一个男人是小孩子，这种挑衅在床上是要吃亏的。你以为这么多年对我说这种话的只有你一个吗？你不过是众多追求者中的一个，烂俗的话我已经听够了，让我看看你跟他们到底有什么不一样吧。你在干什么？你疯了！要说我跟他们有什么不同，还真疼。我也不知道，人和人之间能有什么不一样？长相、身份、金钱，追求独一无二，本来就是件很可笑的事。人总是会下意识把自己刚认识的人按照自己熟悉的方式归类。无论怎么样，我都不可能是你没见过的类型。别说话了，你需要叫医生来。你要是死在我办公室，我会很麻烦。在我看来，你也一样，和我的每一个情人都一样，漂亮、迷人，让自己血脉喷张，想要据为己有。神渣！拿我的命赌一赌，如果这一次我死了，就算我们没缘分；如果没死，我这个人渣一定会一直纠缠你。死了这份心吧，我对滥交的人不感兴趣，在我这里，你什么都得不到。你知道吗？从小到大，越是得不到的东西，就越让我兴奋。我的世界里只有掠夺，没有规则。只要我哥哥活着，许家不会分给我们任何东西。小秋，你要记住，你想要什么都要靠自己抢。我知道了，爷爷。不惜一切手段，我都会得到你，你跑不掉的。你经历过什么样的悲惨童年，跟我没关系。我不喜欢救赎人渣的游戏。对，差点忘了，你只在乎你儿子，他可不像你想象的那么乖巧可爱。当年那场事故里，姑姑想杀的人本来就是他。你说什么？想让我继续说吗？总得给我点好处吧。够了吧？这是你第一次主动问我，味道真好。想不到吧？你儿子8岁的时候就已经是撒谎高手了，压根没有姑姑想要自杀这回事。捕猎者的药从来不会对小孩子用，所以被姑姑注射了药物要一起赴死的话都是骗人的。是林墨想杀了他的亲生母亲。难道说林墨也和他妈妈一样？我又该拿你怎么办？请问现在案件有没有什么新的进展？我们什么时候可以进去采访？学校方面又是准备如何处理？您好，我姓陈，陈苑，是青少年保护组织的负责人。这位是周老师，是高3年级的教导主任，学校里的情况都可以问他。周老师您好，我是陈阳，刑侦2组的组长。我们到现场去看一看吧。痕检员已经做完了现场采样，死者书包上的血迹与伤口吻合，初步判断为凶器。地面上有死者独自挣扎的痕迹，但没有打斗痕迹，应该是一击毙命。这面墙上也发现了血迹，但化验结果血液来自多个人，还不能确定身份。墙上有发现受害者的血迹或者名字吗？并没有。看来受害者并不是学生们的目标。学生们的目标？这面墙上的血迹是被霸凌的学生们留下的。这面墙被他们称为耻辱之墙，一旦名字被写在上面，就会成为所有人排斥的目标。看样子墙面被学校翻新过，名字已经不见了，只剩下最近留下的痕迹。老大在这里读过书吗？你怎么知道这些事？因为这面墙上曾经也有过我的名字。不要用这种眼神看着我，没办法，谁让我是混血呢？
小孩子总是讨厌跟自己不一样的家伙。这种积年累月的恶习，学校不管吗？至少被霸凌的孩子应该立刻向老师反映情况啊！在任何环境里，总会有人被群体排挤，不要用我们自己的逻辑强加给被霸凌的人。特别是当一个心智尚不成熟的孩子，长期处在压抑和被欺凌的环境中，恐惧、无力反抗、逃避的想法已经深植在他们的观念里，甚至在某种特殊的情况下，举报对他们来说只会招来更疯狂的报复。涉及霸凌的话，问题就更复杂了。看来要对学生们做大范围的询问了。会不会是学生之间的私人恩怨，恶意报复？仇杀会有过度攻击的痕迹，凶手只袭击了受害者一次，然后眼睁睁看着受害人因窒息挣扎致死，接着清理现场离开，每一步都是算计好的。如果凶手的目的不是杀人，突然发现对方死亡，一定会在惊慌留下线索。如果目的是杀人，什么人会选择书包这种极具不确定性的工具？真正的死因一定不是单纯的窒息。那件事后来呢？什么后来？哥哥被他们霸凌之后。后来他们每次找我麻烦的时候，我就对他们微笑，久而久之，他们自己觉得没意思，就不再搭理我了。那时候我明明已经和哥哥住在一起了，为什么从来没听你提起过？那时候我刚刚失去家人，心灰意冷，几次都想着就这样被他们折磨死算了，反正一了百了。可是你突然出现了，只要想到你还在家里等着我，就觉得要更勇敢一点，不能随便放弃。是你拯救了我。不是我救了你，是因为哥哥本来就是那么善良又坚强的人。秋天到了呢，艾草都开花了。人类其实没有我们想象的那么坚强，在最阴暗的日子里，谁都会卑微的渴望他人帮助。幸运的是，我遇到了你，而有些人没能遇到。我其实并不能理解，从来没有人敢对我做那种事。如果当时哥哥告诉我实情，我一定不会放过他。不能理解，就试着去感受。要知道，无畏不是因为勇敢，而是因为你还没有害怕失去的东西。人是很复杂的，你眼中的弱点，也正是他们为之坚强的力量。我也有弱点啊。真的跟霸凌有关吗？暂时还不能确定。这都是我的错，是我工作的失职。这所学校一直是我们教育工作的重点对象，很多家长曾经向我们反馈霸凌问题，但每次派人过来协调辅导，家长没有吵着说我们影响学生们学习。被赶出去几次之后，志愿者们也都逐渐失去了信心。我应该更坚持一点的，不然就不会发生现在这样的惨剧。我家孩子每天回来身上都带着伤，现在连睡觉都会被吓醒。总是跟我说老师和同学都很可怕。哎，你们老师都是怎么教育学生的？妈，别说了。什么别说了？你怕什么？嘿，我怎么生出你这废物孩子？我今天就是要来讨个说法。你怎么不让他反省反省？为什么大家都欺负他，不欺负别人呢？嘿，你说的这是什么话？这还是为人师表该说的话吗？啊，你们当领导的不管一管吗？哼，反正今天不给我一个说法，我就叫记者过来曝光你们这些黑心老师。哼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哦，这是发现尸体的那位学生的家长。这个孩子经常被同学欺负，这次又遇上了凶杀案，家长肯定很恼火。那依您看，想要个什么说法？我要他向我女儿公开道歉，还有你们校方也得道歉。这是应该的。哼，当然赔偿也不能少，课程延误费加上精神损失费，至少要这个数。10万？10万？我看你是存心敲诈。一个当妈的舔着脸来这里吃你女儿的人血馒头，你还有廉耻吗？难怪把孩子教育成这样。真丢人！哼，我说他怎么这么让人恶心，原来跟他妈妈一样。家里穷的吧？听说连爸爸都没有。哎呀，你傻站着干什么？你自己也说句话呀！你是哑巴吗？真丢人！哎呀，你傻站着干什么？你自己也说句话呀！你是哑巴吗？听说连爸爸都没有。没用的东西！香兰，你先回去上课，这里我来处理。大庭广众之下就暴露出对自己母亲的杀意，这孩子也不是省油的灯。你说什么？到底是什么样的怨恨，会让一个孩子产生杀死自己母亲的念头？默默和慧姐之间发生了什么事？都是我的错，整天忙于工作，
家里发生的事，我竟然一点都没有察觉。会不会，也许，哪怕一点可能，我如果能早一点发现真相，慧姐和默默都不会变成这样。原来你这么舍不得我呀！放心，我命够硬，死不了的。也没打中什么重要的部位，当然死不了。真没情趣，刚刚不是还为我哭了？那根本不是因为……没关系，情趣嘛，我可以慢慢教你。你还有话没讲完？你怎么知道默默和他妈妈之间的事？说来说去，还是为了你儿子。你呀，还是这么薄情。不过，看在他早晚也是我儿子的份上，可以告诉你，姑姑偷偷跟你结婚的事，其实会长早就知道了。不过，他更看重的是林默，他想要培养林默继承武联会。我不跟他打，我打不过他。你能做的只有胜利和被他殴打。还手呀！太弱了。25秒，打不过我就报复狗，真无耻啊！只是麻醉剂，这个家族是不正常的，你知道吧？啊？正常人在打我的时候，不会像你这么愉快。我笑出声了吗？你想要武联会吧？你的弱点太明显了，想要什么都写在脸上，这样在外公眼前活不到成年的。开什么玩笑！你这种废物有资格说我？你好好活着，我要走了。我父亲还是不肯离婚，我还需要再做点事情。你到底要干什么？清理障碍。然后呢？宝贝，一次性说完你会把我甩掉的。你呢？你的腿为什么变成了现在这样？到底藏了什么秘密？